歌剧魅影。加斯东勒鲁。第9章。神秘的马车。那个悲剧性的夜晚，对每个人来说都是灾难性的。卡洛塔病倒了，至于克里斯蒂娜·达埃，则在演出结束后消失了。已经过去了15天，无论是在剧院内还是剧院外，都没有人再见过他。必须注意，不要将这第一次悄无声息的失踪，与稍后在极其费解和悲惨的情况下发生的著名绑架事件混为一谈。自然，拉乌尔是第一个不理解这位女主角缺席原因的人。他曾写信寄往瓦莱里乌斯夫人的住址，但没有收到任何回音。起初，考虑到他了解他的心境，以及他决心与他断绝一切关系的决定，尽管拉乌尔也无从猜测其原因，他并未感到过分惊讶。他的痛苦与日俱增，当看到演出节目单上始终没有这位女歌手的名字时，他最终开始担忧起来。浮士德的演出没有他。一天下午5点左右，他前往经理办公室询问克里斯蒂娜·达埃失踪的原因。他发现2位经理忧心忡忡，连他们自己的朋友都快认不出他们了。他们完全失去了往日的快乐和热情。人们看到他们在剧院里穿梭，低着头，皱着眉，面色苍白，仿佛被某个可憎的念头所困扰，或者成了命运恶作剧的牺牲品，一旦被选中就无法摆脱。大吊灯的坠落给他们带来了重大的责任，但要让2位经理就此解释清楚却很困难。调查已经结束，结论是这是一起因悬挂装置状况不佳引发的事故。前任和现任经理都有责任检查这种不良状况，并在灾难发生前进行补救。我必须说明，在那段时间里，蒙沙曼先生和理查德先生变得如此不同，如此疏远，如此神秘，如此令人费解，以至于许多长期订户最终开始相信，有比吊灯坠落更可怕的事情改变了这2位经理的心境。在日常交往中，他们显得非常不耐烦，唯独对恢复了职务的吉里夫人是个例外。不难想象，当沙尼子爵前来向他们打听克里斯蒂娜的消息时，他们是何种态度接待的。他们只是告诉他，他去度假了。他问他会离开多久，他们有些生硬地回答说，他的假期是无限期的，因为克里斯蒂娜·达埃以健康缘由提出了申请。那么他生病了，他惊呼道，他得了什么病？我们什么都不知道。你们派剧院的医生去看他了吗？没有，他没有要求，而且既然他值得我们充分信任，我们就相信了他的话。这件事在拉乌尔看来并非如此简单，他怀着最阴郁的想法离开了歌剧院。他决定，无论如何都要去瓦莱里乌斯夫人家里打听消息。他当然记得克里斯蒂娜·达埃在信中用强硬的措辞禁止他尝试任何见他的举动，但是他在佩罗斯所见的景象，他在更衣室门后听到的声音，以及他在山丘上与克里斯蒂娜的那番谈话，都让他预感到某种阴谋的存在。这种阴谋即使算不上多么邪恶，也绝非寻常。那年轻姑娘激动的想象力，她温柔易信的心灵，早年教育中充斥的大量传说，对已故父亲挥之不去的思念，以及当音乐在某些特殊条件下出现时，他所沉浸其中的那种近乎狂喜的崇高状态。在墓地那一幕之后，难道不该这样判断吗？所有这些似乎都构成了一片精神沃土，适合某个神秘而毫无顾忌的人物施展其恶毒的计划。克里斯蒂娜·达埃究竟是谁的牺牲品？这是拉乌尔在急忙赶往瓦莱里乌斯夫人住处时反复问自己的问题。这位子爵的头脑是极为清醒的，他无疑具有诗人气质，
喜爱音乐中最空灵的部分，并且是那些由小精灵跳舞的古老布列塔尼传说的热衷者。而最重要的是，他爱上了那个北方来的小仙女克里斯蒂娜·达埃。但所有这一切并不妨碍他只在宗教事务上相信超自然力量，并且世界上最离奇的故事也无法让他忘记2+2等于4。瓦莱里乌斯夫人会告诉他什么呢？他一边颤抖，一边敲响了胜利圣母院街上一间小公寓的门。曾有一晚，在他离开克里斯蒂那更衣室时，为他引路的那位女仆前来开门。他问是否可以拜见瓦莱里乌斯夫人。女仆回答说，夫人卧病在床，无法会客。请把我的名片递给他。他说。他没有等太久，女仆回来了，将他引入一间相当昏暗、陈设简朴的小客厅。谁看呢？瓦莱里乌斯教授和老达埃的2幅肖像画相对而挂。夫人，请您原谅，女仆说，他只能在卧室里接待您，因为他那可怜的双腿已经支撑不住他了。5分钟后，拉乌尔被引入一间光线昏暗的卧室，在壁龛的幽暗光线下，他立刻认出了克里斯蒂娜恩人那善良的身影。此刻，瓦莱里乌斯夫人的头发已是全白，但她的眼睛并未衰老，恰恰相反，她的目光从未如此清澈，如此纯净，如此充满童真。沙尼先生，他高兴地喊道，同时向来访者伸出双手。啊，是上天派您来的，我们正好可以谈谈他。这最后一句话，在年轻人听来显得有些不祥。他立刻问道：“夫人，克里斯蒂娜在哪里？”而老夫人则极其平静地回答：“哦，她和她的守护精灵在一起。”什么守护精灵？可怜的拉乌尔惊呼道。就是音乐天使啊！沙尼子觉惊愕万分，一下子跌坐在椅子上。克里斯蒂娜真的和音乐天使在一起，而瓦莱里乌斯妈妈躺在床上，对他微笑着，同时将一根手指放在嘴唇上，示意他保持安静。他补充道：“您可不能告诉任何人。”您可以信任我，拉乌尔回答道。他不太清楚自己在说什么，因为他对克里斯蒂娜的那些本已非常混乱的想法，此刻变得更加模糊不清，似乎一切都开始围绕着他旋转，围绕着房间，围绕着这位有着白发、淡蓝色天空般眼睛、空旷天空般眼睛的非凡女人。您可以信任我。我知道，我知道，女人快乐地笑着说。但是，靠近我一点，就像你小时候那样。把你的手给我，就像你给我讲达埃先生告诉你的小洛特的故事时那样。你知道，我非常爱你，拉乌尔，克里斯蒂娜也非常爱你。他非常爱我，年轻人叹息道。他艰难地整理着思绪，围绕着瓦莱里乌斯夫人的精灵，围绕着克里斯蒂娜曾如此奇怪地对他提起的天使，围绕着他在佩罗斯大祭坛台阶上如同噩梦般瞥见的那个骷髅头，还有歌剧院的幽灵。某天他在舞台上离一群舞台机械师几步远停下时，听到了他们复述着上吊自杀的约瑟夫·布盖在他神秘死亡前所做的那番恐怖描述，幽灵的名声就这样传到了他的耳朵里。他低声问道：“夫人，是什么让您觉得克里斯蒂娜非常爱我？她每天都跟我提起您。”真的吗？她都说了些什么？她说您向她表白了您的爱。老妇人开始放声大笑，露出了她精心保养的所有牙齿。拉乌尔站起身，额头长得通红，内心痛苦万分。您要去哪里？劳驾您坐下好吗？
您以为您可以就这样离开我吗？您是因为我笑了而生气，我向您道歉。毕竟发生的事情不是您的错，您不知道，您还年轻，您以为克里斯蒂娜是自由的。克里斯蒂娜订婚了吗？不幸的拉乌尔用 choked 的声音问道。没有，当然没有，当然没有。您很清楚，克里斯蒂娜，即使她愿意，也不能结婚。什么？我对此一无所知。为什么克里斯蒂娜不能结婚？因为音乐天使啊。什么？是的，他禁止他。他禁止他，伟大的音乐天使禁止他结婚。拉乌尔俯身向瓦莱里乌斯夫人，下巴抬起，仿佛要咬她一口。如果他真想吞噬她，他看他的眼神也不会比这更凶狠了。有些时候，过度的天真显得如此怪诞，以至于变得可憎。拉乌尔觉得瓦莱里乌斯夫人就是这样一个过于天真的人。尽管那严厉的目光落在他身上，他却毫不畏缩。他以最自然的语气重新说道：“哦，他禁止他，却又没有禁止他，只是告诉他，如果他结婚了，他就再也听不到他的声音了，仅此而已。而且他会永远离开。于是，正如您可以完全理解的那样，他不想让音乐天使离开，这是最自然不过的事情。”是的，是的，拉乌尔无力地表示同意。这是最自然不过的事情。而且，我原以为克里斯蒂那在佩罗斯遇到您时，已经把这一切都告诉您了。他当时是和他的守护精灵一起去的。啊，所以他是和守护精灵一起去的佩罗斯。我的意思是，他在佩罗斯穆蒂达埃先生的坟墓上和他约好了，他答应过要用他父亲的小提琴为他演奏拉萨路的复活。拉乌尔德沙尼站起身来，用极具权威的语气说出了这句决定性的话：冒号，夫人，您现在就告诉我那个精灵住在哪里。这位好夫人对这个冒昧的问题似乎一点也不感到惊讶，她抬起眼睛回答道：在天堂。如此的天真让他彻底迷惑了。这种对一个每晚从天堂降临，在歌剧院艺术家更衣室出没的精灵所抱有的简单而全然的信念，使他困惑不已。他现在明白了，一个由迷信的乡村乐手和一位善良的、开悟的妇人抚养长大的年轻女子，可能会处于何种精神状态。想到这一切，他不禁呻吟起来。克里斯蒂娜还是一个诚实的女人吗？他突然问道，无法抑制这个问题从口中冒出。我可以用我的灵魂起誓，老妇人喊道，这一次她似乎被冒犯了。如果您对此有所怀疑，先生，我不知道您来这里做什么。拉乌尔紧张地揉搓着他的手套。您认识那个精灵多久了？大概3个月了。是的，他开始给他上课已经3个月了。子爵伸开双臂，做出一个幅度很大且绝望的手势，然后无力地垂下手臂。精灵给他上课，在哪里？既然他已经和他一起走了，我说不上来，但是15天前是在克里斯蒂娜的更衣室里，在这里是不可能的。这公寓太小了，整栋楼都会听到他们，而在歌剧院早上8点没有人，他们不会打扰任何人。您明白吗？我明白，我明白，子爵喊道，如此突然地离开了老妇人，以至于他自言自语地怀疑这位子爵是不是有点疯了。穿过客厅时，拉乌尔迎面遇到了那位女仆，一瞬间，他打算盘问她，但他觉得他的嘴唇上似乎掠过一丝微笑，他认为他在嘲笑他。
他逃走了，难道他知道的还不够多吗？他本想了解情况，他还能期望什么呢？他步行回到他哥哥的住所，状态糟糕。他真想惩罚自己，用头撞墙，竟然相信过如此的天真，如此的纯洁，竟然试图，哪怕只有片刻，用天真、淳朴的心灵，无瑕的天真来解释一切。音乐天使，他现在认识他了，他看见他了，毫无疑问，一定是某个英俊潇洒的小男高音，唱起歌来饱含深情。啊，沙尼子爵真是个多么可悲、渺小、微不足道又愚蠢的年轻人啊！拉乌尔愤怒地想。而他又是多么大胆，多么狡黠，如魔鬼般的生物。不管怎样，这趟穿街过巷的奔走对他有好处，让他头脑中盘旋的疯狂念头稍微清醒了一些。当他进入自己的房间时，他只想倒在床上，扼住自己的呜咽，但他的哥哥在那里，拉乌尔像个婴儿一样投入了他的怀抱。伯爵像父亲一样安慰他，没有追问缘由。再说，拉乌尔也很难向他讲述音乐天使的故事。有些事情是自己不会引以为豪的，而另一些事情，在被同情时，会感到过分的羞辱。伯爵带他弟弟去一家小酒馆吃晚饭，拉乌尔当时处于极度绝望的状态，很可能会拒绝任何邀请。如果伯爵为了说服他，没有告诉他前一天晚上，在布洛涅森林的小路上，他心上那位女士曾被人看到与一位殷勤的男伴在一起。起初，子爵拒绝相信，但随后细节描述得如此具体，他便不再抗议了。归根结底，这难道不是世界上最平常不过的风流韵事吗？有人看到他坐在一辆摇下玻璃窗的双轮教士马车里，他似乎在深深地呼吸着夜晚冰冷的空气，月色皎洁，人们认出了他。至于他的同伴，人们只在阴影中辨认出一个模糊的轮廓。马车沿着龙上赛马场看台后一条僻静的小路缓步而行。拉乌尔狂热地穿好衣服，此刻已准备好，为了忘记悲伤，投身于所谓的欢乐漩涡之中。但是，他席间情绪低落，尽可能早地离开了伯爵。大约在晚上10点钟，他发现自己坐在一辆租来的马车里，行驶在龙上赛马场看台的后面。天气冷得刺骨，道路在月光下显得空旷而明亮。他吩咐车夫耐心地在一条相邻小路的角落里等他，然后尽可能隐蔽地开始步行。他进行这项有益健康的锻炼还不到半小时，一辆从巴黎方向驶来的马车转过路口，平静地以马匹的步行速度朝拉乌尔所在的方向驶来。他立刻想到，是他。他的心脏开始沉闷地跳动，就像他当初在更衣室门后听到那个男人的声音时胸口感受到的撞击一样。天哪，他多么爱他！马车继续前进，他一动不动，他等待着。如果是他，他决心扑到码头前去，无论付出什么代价，他都要和音乐天使谈一谈。再走几步，那辆双轮马车就要从他面前经过了，他毫不怀疑，那就是他。果然，一个女人把头探出车窗。突然间，月光用苍白的光环照亮了他。克里斯蒂娜，他爱人的神圣名字从他的嘴唇和心中迸发出来，他无法抑制，他跳起来想拦住他，因为那个名字被抛向黑夜，仿佛成了一个信号，引发了马车狂暴的冲刺。他从他面前飞驰而过，他根本来不及实施他的计划。车门的玻璃窗已经重新关上，年轻女子的身影消失了，而他追赶着的马车在白色的道路上已经只是一个黑点。他继续呼唤他，克里斯蒂娜，克里斯蒂娜，没有人回答他。
他在一片寂静中停了下来。他绝望地抬头望向天空，望向星辰，用拳头捶打着自己燃烧的胸膛。他爱她，却得不到回应。他视野模糊地看着那条荒凉寒冷的道路，那苍白死寂的夜晚，没有什么比他的心更冷、更死了。他曾爱过一位天使，如今却鄙视一个女人。北方的小仙女是如何嘲弄你的啊，拉乌尔？难道你没看见吗？拥有一张如此清新的脸颊，一个总是羞怯地蒙上一层粉色面纱的额头，是多么无用。如果随后却在孤独的夜晚，乘坐豪华马车，与一位神秘的情人一同出游，难道虚伪和谎言不应该有神圣的界限吗？难道当灵魂如同交际花一般时，还应该拥有孩童般清澈的眼睛吗？他已经从他身边经过，没有回应他的呼唤。但是他又为什么要挡住他的去路呢？他有什么权利突然在他面前亮出他那指责般的存在，而他向他要求的仅仅是遗忘？走开，消失吧，你无足轻重。他想死，而他才20岁。早上，他的仆人发现他坐在床上，他没有脱衣服。仆人看到他时，担心发生了什么不幸，他的脸上写满了绝望。拉乌尔从仆人手中夺过递来的邮件，他认出了一封信，一张纸，一种笔记。克里斯蒂娜对他说：“我的朋友，后天午夜请务必参加歌剧院的化妆舞会。午夜时分，在大厅壁炉后面的小客厅里，站在通往园厅的那扇门旁边等我。不要和任何人谈论这次约会。穿一件白色的化妆服，戴好面具。如果有人认出你，可能会要了我的命。克里斯蒂娜。”